你带我来这从啥？我睡吧。这是谁呀？你干嘛去关门？哎呦，我不是讲无想要再跟你做生意，你怎么敢提跟我求婚？当然不是啊，你放心，我今晚不是向你求婚啊。你看麦，小叶，我那些讲。为什么是你要那选？不会的，那三条包球。所以现在是生气在吃醋。那就无聊了。哎，阿佳，你误会啊，你不算啊。今日哦，我是伴娘。阿哥有伴郎哦。黄冠廷。你喜欢男朋友啦？嗯。我小姐，你好。原来林晨曦是你的男朋友哦、喔。呀，我今日要来祝贺你呢。嗯，那呢，跟我无关系啦，因为你是你，不是我。不然你还跟我想啊？你都才跟伊讲，伊无向我求婚的呀。哎。哇，瑞德，今天卖个肾啊，靠几尊哦，惊喜变惊吓。阿弟讲生笑诶，你喜欢女王呢，还能当家面，难道送你求婚？我撒谎。我知啊，喜欢变作公公和爱家，这边更好啊。因为对我来讲，弟弟永远上好的。阿公，你不是没教我，做伙牵手，也一世人。有你在身边，讲出我爱你，这是真的永远，就是我独立的心意。写在你眼神，你的名刻在心内面。缘分一两字，约定未来的日子，我永远爱你。无论海角天边，一道月圆，不通将我。你说上宝贝，上珍贵，有缘人何必相？因为你，永远做我女王。
安呢，你敢愿意永远做我的骑士？不管艰苦困乐，遇到偌济困难，拢爱做伙去面对，敢想敢拼。我懂你愿意，今生今世，我离不弃。我总算等到时间了。以后，天每一天，花每一天，都会变成咱的每一天。现在就浪漫。安总，你在哪儿？